好，那我们现在来他们这个超市来逛一下。看起来在阿比斯库这边呢，就是两间餐厅，一间就是我们刚才去的那一间，对。然后另外一间呢，就是我们住的地方，就这两，他们两个感觉有在竞争的感觉。对，因为他们有问他，他就说你可以在那边订。对，你们住那里，你们就去那里订。啊、然后在这边看起来的户外活动呢，就是像是冰上攀岩，然后玩 ski， 那 snowboard 是没有的。健行。对，还有雪地健行，然后雪地健行他们会有穿那个雪地健行的鞋子。对，看起来就这几种了。第三个在这边吃饭的选择呢，看起来就是在这边买的。好，现在两点，天黑了，然后我们来他们这个 National Park 这边 Information Center 里面看看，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说这边除了能参加活动之外呢，还能做什么事情。你不是说旁边有一个什么开关？嗯，可以去看看。先看看这个 information center 里面有什么东西。这边看起来是可以逛的地方。Soren to the right, we'll pass by the mountain station here,、mm-hmm. and then here you will get to the start of the King's Trail or Kungsleden. 我们现在在 information center 里面呢，问到一个免费、不用花太多钱的好去处。健行的路线，没错，就跟你在纽西兰一样啊。对啊，要不用钱就健行，而且我觉得我发现我们住的这一区很方便，因为很多健行的路线呢，它是从都是从我们这一区开始围绕着。然后那我们现在先去可以比较短距离，就是它前面会有一个峡谷，冰川的峡谷。好，我们走去那边看看。然后它这边除了可以走去那个冰川的峡谷之外呢，它还可以有一个比较长的 hiking 的路线，三小时左右就可以看整个。然后还有一条短的路线呢，是可以走到湖边的，都是可以从这边开始。所以我觉得我们住这一区还不错，蛮方便的。这边的指示啊，很多颜色，它就是对应这个地图上面不同颜色的健行路线。现在才两点，可是很像很暗。可是其实大家活动都是从早上到晚上都有，所以看起来很晚，其实大家都在外面活动。所以如果来这边的话，可以带头灯。这个就是我们的起点。这个就是我们的起点。对。你看这里就有很多全部填的图，在这里大家就会穿雪地，这样子就可以滑过去。是，所以我们住的那边的人他就说 snowboard 呢需要 gondola 或 lift 的这种东西，那所以他们只有租 ski。对啊，你就在这种平的路就可以。我就说啊，我们。来的时候呢，就把 ski 带着或者 snowboard 带着，我们在车上在路上就可以滑，就可以直接滑了。啊，我乱说的啊。哎，这里是个 museum， 嗯，脚踏车，你看，有哎、欸，它这个叫做阿比斯库的边防博物馆，这就是他们以前在刚开始只有铁路的时候，那这个呢就是可以在铁路上面走的脚踏车。哦，哎，它有两边呢、欸，对，看这里有两边。可爱。再往前走，这里就是大米彩绘隧道，大米。它这边就是彩绘着这边的阿比斯库这边的风光，然后还有像极光。有歌音乐，好、哦，萨米人的歌。你看，这个就是萨米人的传统穿着。但我们不会走这边啊、哦，我们会走这边。你听这个歌，跟在台湾听到原住民的歌蛮像的。然后萨米人他是北欧这边。的原住民也是现在很少的仅存的白人的原住民。那那边再继续往前走，就是另外一条健行的路线，大峡谷来喽，阿比斯库版的峡谷。那我们的这个峡谷的这个健行呢？会来看的就是这个峡谷，大家会来拍照的就是这个峡谷了。然后我们等一下就会这样子走，绕一圈回去，算是个很简单的步道哈。对。你看下面那里有一个洞，就是有瀑布的那里，有冰川瀑布那边有一个洞，然后它这边写说
它这个洞不是自然景观，就是以前的一个人他把那边凿了一个洞，然后所以上面的火车的铁道员就不用再盖一座桥去穿越这个地方这样子。哦，这就是以前的样子。这里有个黄色的星星，它是黄色星星，就代表着瑞典国家公园的意思。过我刚才那个星星之后呢，这边就比较算是野雪的路线。它这里就是没有木栈板的啦，所以我们现在是看着地图，然后跟着大家走出来的路线这样子。其实很简单啦，前面就是有个桥了，过那个桥。而且这里的路线都是很多人在践行的路段，所以它的路线很清楚。看看我们现在下着雪，然后我们好像不知道的方向一样，好像糖果屋。嗯，前面就有糖果屋。我们是兄妹这样子，等一下我们手机就要被撕掉了。好像是你，好像在森林里面迷了路。明明前面就是我们住的饭店。又冷又暗，其实现在三点还不到。我们现在过了桥之后呢，这边有个岔路。往左边走呢，可以看到它那个绿色点点点的一个图案，对，那个就是往湖边。那我们继续往那边走呢，右边走呢就是我们住的地方。这边就是淮山店。嗯，我们去那边走走，看极光就是在前面看了。就是在湖边。参加兔儿就付人家1000多块瑞典克朗。自己走呢就是自己走。走到湖边，结果发现有一个小屋子。糖果屋。去看看。从刚才那个交叉路口要走到这个湖边，我觉得要走大概15分钟到20分钟吗？10分钟吧。对，一小段路。所以看起来呢，他们就是在这地方做桑拿，然后就可以享受这满天的星星啊、极光啊这样。然后或者是在外面很冷的时候呢，然后等一下就可以进去。然后因为它这一面桑拿房都是没有灯，然后另外那面才会有灯，所以就可以这样暗暗的，然后看着晚上的星星这样。对。然后我们现在前面呢，就是一片的这个湖景。如果说运气好有极光的话呢，就可以看到极光，然后就可以看到湖面倒影的极光这样子。我们现在3点要来 check in 了，然后我们看这间呢、有含早餐，然后有桑拿。在它的这个 building 里面的一楼跟地下室，然后它桑拿呢，它是男女分开的，但是从8点之后，8点到10点是可以男女一起的，好高级的 National Park 的住宿哦，对，好新哦，对，果然是北欧这个先进的国家，新哎，哇，这一晚4000多块。也没更便宜的选择了。对，除非是 house tour， 它旁边好像有一个 house tour。看看它的厕所，好大间哦。对，简单的，在很多欧美的住宿，它都是不会有附洗澡的东西的，所以要自己准备。然后也不会有拖鞋。在它那个 STF 的旁边啊。除了我们那一栋像饭店式的住宿之外，它也有这种 hostel， 然后旁边还有一区是房子 house 的那种。那我们现在要来 hostel 这边来弄东西吃。这里的器具比较齐全，它还有洗衣服的。为什么那里有食物吃啊？哇，它这边厨房好漂亮哦，很大哎，好不像 hostel。这个 house 都好干净啊，那我们可以用来微波炉。这也不只是 house， 这可能是烹饪教室的分级。超强！我觉得来这里住 house 是很棒的选择。对啊。然后看这里也有桌游可以玩哎。因为它唯二的两间餐厅都排满了，然后我们还买了那个菜来吃。又是台湾来的泡面，是微波的蔬菜啊，真不好吃。我觉得来这边，来这个国家公园，可以的话可以自己下厨，这边下厨的配备都有，
大家都是来这里下厨的。可以煮好吃头。为什么他们都喜欢吃这个红色的酱啊？果酱还蛮好吃的、啊。我们现在来桑拿，在这里，瑞典文叫做短宿，这里，所以我们刚刚就找了这个指标来到这边。然后它桑拿是有男女分开的，可是它八点到十点的时间是可以男女一起。好一些个。这边是休息聊天的地方，对。然后这边是洗澡的地方，桑拿房在这里面。这边有提供可以让人进桑拿房的时候坐着的浴巾，然后它这边有一些标示。他们的桑拿房就是长这样，跟台湾其实差不多。但是它这边会有一个石头，就是可以用这个水把这个浇在上面，然后这个就会加热这房间里面的温度。现在时间是9:12，然后我刚一直在看我们这边附近呢，就是没有看到极光的指数啊、，KP 值是零，然后结果一打开窗户就一道极光啊，搞笑。前面这边看到这有一条，